台东达鲁马克青年会特别在部落风雨球场举办为期两天的月饼杯蓝牌球赛，以中秋节应景的美食月饼、柚子等作为报名费，鼓励部落族人组队参赛，在推广运动风气之余，也能够顺便联络彼此的情谊。球员们在场上挥汗驰骋，为争夺冠军奋战。由台东达鲁马克青年会举办的2018达鲁马克月饼杯蓝牌赛在部落风雨球场热闹开打，而这特别的赛事名称背后还有着一段部落青年推广运动风气的故事。在北部工作的哥哥在好几十年前就是把篮球这个运动就是带入我们部落，因为以前部落没有这个运动的就是观念跟习惯这样子，所以这个哥哥就是从北部把这个观念跟习惯然后带到我们部落，然后以前的时候就是他就是自己架篮筐啊，用木板架篮筐，然后就是教部落的青年怎么打球，然后为了鼓励大家就是刚好就是在中秋节这个时候举办这个比赛。那我们比赛的项目的报名费呢就是用就是柚子一箱或者是饮料一箱或者是月饼一盒。对部落族人而言，每年例行的月饼杯赛事除了运动健身外，更重要的就是在赛前训练的过程中互相联络情谊。场上的好，漂亮漂亮，反正就是放假大家聚在一起那种感觉很开心啦，就是大家凝聚在一起这样子，因为平常时间我们都是在当兵啊，都在外地当兵，然后很少时间聚集这样子。月饼杯球赛随着部落运动风气渐增，也逐渐从以往单纯的篮球赛转变为现在的篮球暨排球赛，也成为达鲁马克部落每年盛大且重要的活动之一。记者肖佳慧，卑南乡报道。